时间不是永恒的，可黄金是。古代只有皇家能用的金箔，今天只要你愿意，可以给所有家具镀个金。我没那么土豪，但刚装修好的新家也想搞个大的。这张能被风吹走的纸是用纯金做的。上次在南京，我见识了一块金砖被拆分成这样的10万份金箔。金箔的厚度只有0.1微米，也就是一根头发的几百分之一，只能靠风来搬运。别说吹弹可破了，连静电都不能有。我花了整整1天把画框全贴满，就可以在家里下一场黄金雨。不知不觉几天过去，贴金箔不能开窗，待在刚装修好的新家。还好我家的卡特利蓝光平移式空调，更像是一个透着生活感的小艺术品，把温柔的质感揉进了家的角落。它这个除醛的黑科技不像普通的空调，只是吸附，而是能催化分解甲醛，从根源上解决甲醛的问题，不用担心2次释放。风感特别柔和，不会对着人直吹，很舒服。像卡萨利这样的好家电，就是让这份美好能踏踏实实、舒舒服服地陪伴我们每一天。我想用这副金箔装着画框当表盘，把我这1年多来探访过的非遗元素藏在里面。皮老虎是饕餮纹的演变，荷香化作的袅袅青烟，乳瓷的开片，它们组成了蜿蜒的路。这条路没有尽头，只是通向了时间。就像非遗跨越了千百年，希望它依然是。